要说我家至今也不后悔的装修设计，不是全屋做成原木风，而是主卧次卧都不做大衣柜，把第3个卧室改造成了衣帽间，这样2个小卧室都实现了大空间，而且衣帽间也非常方便，杂物衣物轻松收纳，平时换洗烘干全在这个空间解决。当初入手的这台石头分子筛洗烘一体机 HEair 用了半年多了，不仅节省了收纳空间，而且洗烘的效果特别好。以前总觉得洗烘一体烘不干，会缩水，还除不掉毛屑，但是这些都被石头 HEair 给搞定了。可能很多朋友在观望这个烘干机械的全新物种，因为它既不是冷凝式，也不是热泵式，而是创新的分子筛低温烘干技术，就是用一种类似海绵的吸水材料，先快速吸收衣物水分，再用循环低温柔风烘干，不仅效率更高，而且不伤衣物。当初下手前我也犹豫了，但是预算有限，买不了热泵，又不想买冷凝，直到看到石头的分子筛模组是10年之宝，我寻思一台2000多的机器别说10年了，3年就回本了吧。现在看这个烘干效果，只能说早下手早享受。当然，不仅烘干有黑科技，洗涤配置也是行业标杆，1.1的洗净比，各种难搞的污渍都能轻松洗干净。不过当代年轻人也不会天天把衣服弄很脏，与其在意这个洗净比，不如在意它的实际使用感受。比如它配备的是滴滴直驱变频电机，这种电机工艺比 BLDC 电机更为复杂，对厂商的制造和生产能力要求更高，成本也更高，但是效果也更好。洗衣过程运行稳定且安静，脱水的时候不会离家出走。不得不说，石头的配置真的很良心，还有毛絮自清洁，洗烘的时候自动收集毛发绒毛，洗烘完自动冲走。养猫家庭简直爱死了这个功能，是2000克大容量足够家用，还有26种洗烘模式供您选择，这品质、这性能、这价格，也只有石头能做到。总之，一台洗烘一体机让我家的功能分区有了新的可能，也让小户型布置更加合理。原本晒衣服的阳台也直接闲置，每天看海景、看日出，简直不要太少。